阴阳日月最长生，阴阳日月最长生。可惜天地难分明，可惜天地难分明。今有真圣鬼谷子，今有真圣鬼谷子。一出天下定太平，一出天下定太平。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，南无无量寿。各位维新圣教，第二十四届所有贤士同修，今天107年9月14日，我们在本来在淡水道场上课，我们转到台中道场来这上课播出。台中道场的导师为圆泉法师建筑师，台中道场这个地理是一块浮水莲花，台中市的周围大肚山、八卦山、台中大坑周围附近的都是莲花瓣，唯独台中道场这个点是一个浮水莲花，一个大太极。这个太极有多大？直径将近20公尺的直径，这么大，红红的。所以当时要设计台中道场的时候，王禅老祖开示，不能把这个太极把它压住了，所以我们才设计为中空、中庭。我就跟邱建筑师、圆泉法师跟他商量，请你帮忙设计中庭的建筑，让这个气能的通天。最后建筑师他花心，完全义务的来设计，也不收公文费，甚至自己还不收钱一起来帮忙建筑起来。所以我们在这里护持台中道场，或是全国我们的道场建设的各位贤士同修，你们的功德如天。所以王禅老祖开示我们，一个人的花心，不管你是多大多小，一点心意，一个念头出来了，你就是《易经》所说的岁金，岁金如天，岁金等于天。所以本维新圣教是一个宗教，《易经》大学是宗教的学校，所以我们在传授各种的妙法，我们的心境都要如天。你就是岁君，岁君就是天公。所以有一次老祖开示，让人是天公，让人都排解天公的心机白啊，跟人家起居上上下下。当时我想无，老祖那样，大家拢排着天公，
后来我就知道了，狼出起来就是有税金，所以我哈哈大笑，感恩老祖，我会珍惜我的人生，我会珍惜我有机会投胎来为人啊，所以我就是有岁君加持灌顶在我的心中。那么相对的，每一位马许都是岁君的化身。所以有一次我上课，在十几届的同修呢，我问出生没有岁君的请举手，结果一半举牙手。我说你是怎样举手？无啊，我若无岁君，我若无做王。那么我们这一班有没有无岁君呢？无岁君出世诶。啊，所以这后来我们同学想到，有啦，我的大家都有岁君。有岁金就尊重了我们的灵性，尊重生命。岁金就是智慧。岁坤，像今年是戊戌年，好，戊戌年就是每个人的智慧。去年丁酉也是个人的智慧，衰六十甲子，男子再多六十以上就有六十个岁金。今天姐弟家大家的印心，在一起共餐，中华文化道统，易经、风水和宗教。三合一融为一炉的法宝，就是唯心圣教。所以我们知道自己啊，就是岁金的化身。那么我们就要自己来了解自己，那你留恋哪啦？就要了解自己的天命。大天命、中天命、小天命，每个人反正还有一口气，就还有命在。每一个人一口气要得的有命，你的命拢是天命，唔是所讲啊狗啊命、猪啊命、鸟啊命，拢唔是，也不是只有龙的命，拢是天命。天命从哪里来开始？就是乾为天。乾卦三两开泰，乾卦为天啊，所以咱每个人出世出来，你无论在什么时候出生，咱拢离不开六爻，即使你全部中断了。坤也是六阳，就是六度空间，就是一阴一阳。啊，阴是在这边，啊，阳在这边，这都是咱人来出世的时，全部在阳面，也是全部在阴面，阳中有阴，阴中有阳。这个就是岁金的奥秘，祝福各位。各位唯心贤士，各位十方善知识，《易经》心法妙难文，百千万劫金重现，我今勤习诸妙法，
愿使功德皆回向，这个就是天机密。王禅老祖道教慈航，借我的身口意来传各位你们心中的智慧，所传的不是只有你，也不是只有他，而是十方法界三界万灵都有同样的天机密，有的早发现，有的还没有发现而已。所以这个就是在我们维新圣教易经大学我们的课程所应该安排进去，应该了解共修的。那么今天我们要来讲易经的岁君，岁君如天，岁君啊，比如说你是戊戌年，啊，这就是岁君。戊戌，啊，若是你要一件事情，投资一件事情，风、雷、雨。风雷易卦，按照六亲的装卦，四爻、存土、七财，你要看四爻用神。三头之就是用神，用神是戌年，这是戊戌岁破。所以你要投资一件事情，你挂着站起来，岁破的话，即使你赚了十年、二十年，不错，但是到十二年以后，开始的跌跌败呀，啊，否则啊，这个不是叫做天机，在民国七十一二年、七十二三四五年的时候。有一位企业家，他来问我，本来不是问事业，问他的孩子身体不好，啊，要求啊求救于王禅老祖，我帮他占一个卦，我跟他说，廖先生，现在不是问卦的问题。问身体问题，你是在做什么？你有破财的大机会。你说没有啊，我都没有感觉啊。啊，只是小孩子身体很不好而已啊。那你怎么看出来我会的大破财？甲子年，地水师。甲子年，啊，地水师，寅辛戌，七财。甲子年你来问事，岁破，他都没有啊！我现在事业很好啊，啊，为什么你不跟我说孩子的问题，反而跟我说我的
事业会败。那么各位同修，他问东，你讲西，没有办法让人信服。那你是从哪里在看卦？刚好那一天也是子日，子就暗动，破就暗动，暗动。神机照一动，暗动就告诉你现在的问题，啊，就牵涉了你的财，暗动，啊，个碎滑，也全盘皆灰哦，爱注意哦。啊，要我跟他沾儿子，我说儿子现在没有办法跟你讲，你先把事业好好料理整理一下。啊，你孩子不会有问题。啊，这个银行银主持了岁君来生，岁君来生主持了。啊，来生主持了嘞，那就表示没有问题了。所以他就回去了，认为孩子没有问题就好了。医生检查说有什么问题。我说你的孩子的守护神啊，借着你的姻缘来问事，你很有道德，所以啊，神告诉你孩子没有问题，你的事业有问题。结果啊，他回去了，过了六年，甲子年过了五年，五年正破，六年正破甲法，你爱注意哦，五年那一年你爱注意。啊，回去了，他也就很小心了，没有想到五年那一年，公司工厂起了一场大火，把他的工厂烧了了呀，命差一点被烧死。啊，这个案子是在桃园中立地区，所以我也没有注意到这个大佛是在我们这个信徒家。他又跑来跟我说：“老师啊，我的事业现在已经全部光了，还有机会赚起来吗？”我才把这个卦拿出来看，碎破，破到底。你要再起来，可能还要再百年生了啦。所以神在告诉人，我们如何去防患，就大家要学易经，每年你要自我占卦，要了解每年的流年，要注意的话，你就可以防患于未然啦。祝福各位。各位维新圣教易经大学二十世界所有贤士同修及各位双善之士，易经心法妙难闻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但是老祖开示，百千万劫今重现，希望各位同修好好修。啊，你正七班，师父上正轨的课，也许会认为说比较少一点。啊，我都把相关的
创画画啊。那么至于书上的，你们就可以自己读啊，你们自己读了，再把今天的课程把它融合在一起，立得修行的大彻大悟了啦。所以岁君与命卦非常的重要。我印证过，很多善信大德、名人、非常有成就的人，他的命卦四爻的本体和乙岁君不是比合，就是岁君来相生，岁君来生四爻，所以他一生的努力非常坎坷，但是最后的结果都成功了。岁君有望啊，他的事业啊就很有耐力，有智慧了。所以我看过那么多的信众大德，我都会研究他们的命卦，尤其去了解他的岁君。凡是岁君生四爻的，寿命都很长。但是你们今天听我这么讲，你们不要妄谈跟我奇怪，师父一讲，我的岁君那不翁啊，那不是在给你们打这个落水口，而是给各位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，了解自己的流年啊，不要妄动，自己来学易经嘛。早期我跟曙光唐正一学风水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教我一些易经，尤其告诉我说，你了解到易经，了解到自己的命的时候，你就可以防患于未然，与其无所生。所以这一句话让我深深的印在我的心中。那么我从民国七十二年开始行道以来，我就拿了那么多的信众的命卦来考证、来印证。凡是岁君来生四爻的，好，当然身体就比较健康，事业就比较顺利，头脑比较清醒。岁金来破、来冲、来克四爻的啊，我们做事就要谦虚。黄禅老祖开示我们，要谦则贤也。啊，老祖又一次开示说，啊，天底下所有的众生不是笨蛋就是聪明啊，你聪或者聪明好命的人不修行也等于比笨蛋还笨蛋啊，若是命不好有修行，那是你的课题，是人的课题啊，你若从课题里面来修行，那你就上圣的圣人，成佛成圣成贤啊。我有一次在老祖的圣诞日3月26，啊，这个是折火阁，格卦
叔啊，啊，你的命卦三月二十六日你没有财耶。老子笑一笑，我的，他说我是修行人，我是病毒嘛，大罗金仙呐、啊，我无财，我才会修行之位。我那请问老祖你几岁了？哦，他说他的岁数他也记不起来了，到现在2300多岁吧。那老祖你怎么过你的人生啊？我在水帘洞里面一个红鱼啊，鱼啊干，吃一条半条鱼啊干，在里面打坐半年都不会饿。我老祖修道那么辛苦干什么呢？他我知道我知命，所以我是借假修真，所以在水帘洞里炼丹才要洗水滑毛，正金刚不坏之身就是修炼。好，老祖以这一生他才从空界又倒掉十行。啊，老祖还是这一生又能倒下慈航，收了徒弟，要让大家有饭吃，让大家事业都很顺利。啊，因为当时他没有在世间上闯荡事业，但是他培养了108位徒弟。老祖他开示说，他我很穷，但是我的徒弟非常富有，富国敌国敌国。我说哪一位啊？啊，徐福啊，就是老祖的徒弟啊。啊，徐福到日本啊，成就为日本第一代天皇，看你有没有很多钱，一生很苦，到最后成就了。苏秦张仪六国合纵连横，整个天下也是老祖的。范蠡财神也是王禅老祖了。所以我从命卦里面就去研究，原来应爻祖孙爻啊，四爻去生走火格生应爻啊，祖孙爻就是徒弟去成就徒弟，都成就了。所以老祖开示，他说要我这一生也要成就所有徒弟，希望你们接受我给各位的成就，好不好？好，祝福各位。本节目由青王行盖问赞。维新圣教一清大学第24届贤士同修，王禅老祖常常开示我们三句真言，你要去悟。第一，命由我主，我们的命就是自己来当主人，不要去当啊这个奴才。命是由自己来修，所以现在很多我们的弟子去修行，跟着修行去修灵机，去修跳档，
那病不是命由我主，所以我不赞成我们的弟子去修灵机啊，这样会误大事，会对祖先不孝啊，对我们历代祖先不孝。虽命由我主，你要修道啊，就是修道。了解到道是自己的心为道，要修道，要知一切法。所以老祖道教慈航教我们要修道。再来，寿由我修，我们大家希望很长寿。好几年前啊，老祖一个一年，我们就龙藏大藏经，在仙佛寺盖了大藏经龙藏，我到里面常常打开大藏经的书经本出来看，很赞叹佛所说的经宝。我当时就跟老祖请示，老祖请你允许我能够将大藏经全部讲完好不好？老祖也没有答应。那我就在求释迦牟尼佛，我释迦佛啊，你讲的经太好了，我想发愿发心把它讲完，然后录影起来好不好？也没有答应，笑一笑。所以老祖就意思说，你怕死，我怕死啊，我想若是允我讲完了，我就慢慢讲，讲五十年，我最起码还有五十岁。我就跟第一届的师兄上课，跟他们说，这我跟佛祈求受助我修啊，我就求说能够把大藏经讲完。那就受助我修嘛，我要找同修要不要陪着我来修这部大藏经五十年就好。无人敢也修，我恁有够空的，有够戆的，我都咧惊死啊！恁搁不要我惊死，我再讲五十年，你们跟着五十年，你们最起码还有五十岁可以活哎。吼，黑的打龙牙去哇！我说不算了啦，那禅悟了，马上就正道啊！所以老祖还是说自己讲啦，自己修啦，大藏经很好啊。哦，老祖他也有中华文化道统的。道藏啊，你一定要把道藏唯心道藏一间风水和宗教融为一炉啊，把它讲啊，把它传道传出来。那我就慢慢讲，我就慢慢讲了啦。我要讲多久？后来我就讲。集结起来15615卷，我好高兴哦！想想接下去无聊啊，那老祖说要30000卷，那30000卷意思是30000卷的洗卷，公掉这样细耶。
到三分之一，谁人要陪我讲？听我讲，我把天上的文化、天堂地狱的文化，全部把它挖出来都讲出来。啊，有人要对我行吗？有吼，啊一半俩，一半无。所以，就是以顺心啊长存，那就是无量寿。啊，所以寿至寿有我修。啊，你把道全部产出流出来，你们的寿也是无量寿哎。所以我们身体坏了。啊，我们这违心道障的法，留得千秋万世，那等于我们违心圣教的弟子，过水一年，啊，我们大家的寿世是无量寿哎。再过三千年，你们再来看，违心道障还是留在世间。你若不相信，再过三千年你再来看，啊，找不到违心道障，你再来找我，安尼好无？好哦，安尼意思，你三兄来，你要过来，啊，那就寿嘛。哦，人的寿是无量寿啊，啊，所以各位同修，你们把妙法好好修，修好了，你们要。将所证到了，每一位你要写做记录，每天都做记录。到二十四年，你们结业典礼为中心宣誓了，你们把你们所做的记录汇集成书，成为账，好，那你们的岁数就无量寿，好，你也可以流芳。千秋万世，那我们的寿世就千岁千岁，万岁万岁。那么我们现在二十四届的同修的们，你的身份一下，千岁千岁万万岁，大家来修道，你都会当千岁万岁万万岁啊！祝福各位。各位唯心贤士，各位双善知识，本唯心圣教易经大学是当今到未来社会和谐、世界和平的一盏灯塔。社会要和谐，一定要给大家家家户户平安，心灵得到安详与和谐，就是安心化本。所以老祖开始勉励我们唯心贤士。这个三宝命由我主，寿由我修，财由我求。财是自己要求，求不是到处公庙去，哎呀救救六六哦，那不要死哦，不是这样。好，去个香炉来看，看伊勾几千，里面是什么号码？哎，打了嘛，共估，不是这种球，而是自己学易经，把易经修好，就可以知命。命中若有自然有，命中若无莫强求。若要大富与大贵，唯从积善与重德。
所以本轮新正教的成立是由武到现在来，在民国72年开始行道，用易经为大众排忧解难，用易经来了解自己。每当有好多信众大德来问师父明白，好，伊讲师父啊，你在卜卦，侬来拜托拜托，考一三科尔，啊，三科三年啦、啊，落补下来，三科，啊，那信徒啦，嘛是足好意啊，老师啊，你别个卜卦嘛啦，你这明白回答一句。我嘛笑一笑，因为我没有那个偏财命，我挂站起来，我能不能有财无？用意占自己有没有这个命？挂中无财，那你就不要去聊聊了嘛，那你就减少失败了嘛。所以在修道的过程。好多的考验，后来我知道来考验我的有多少大神呢？老祖也来考我，观世音菩萨也考我，台湾祖师也考我，地藏菩萨也考我，啊，姚祖金母大天尊也考我，释迦牟尼佛。释迦佛他本尊他也来考我，啊，东方药师也考我，啊，很多菩萨也都来考我，啊，依附在信徒的身上来问我说这个号码怎么样能不能得宅。所以我知道啊，那是在考验，在磨好。所以姚祖金母有一次呢，他就来了告诉我说，某某考考真真假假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，没有德你绝对没有财啊，所以要先修德你才有财。好，那德怎么修？第一不要贪，第二不要是动怒，第三不要没有智慧，白痴。哦，那我知道了，贪嗔痴三毒啊，我们一定会穷的半死啊。所以啊，姚祖金母啊，一面开出一些修行的法则，你要去正面去悟，啊，先了解自己，你可以先占终身财福，有没有偏财？有没有财？财怎么样？你要占终身。终身财富，也就是命中若有自然流。虽然那年卦中了了分明，哎，啊，所以我走了36年的道，我不敢啊用。啊，这个易经来去索取横财啊。那么有人问我说，师父啊，那你庙怎么盖？我就请示老祖
庙怎么盖，怎么建寺来纳贤，把你好好用一心帮助他人，大家减少失败，帮助所有微信弟子们大家成功啊！你要用钱自然就有嘛。所以我悟了，我们家做人真的是上好啊，认真将很多的话啊，不可说的话我都传出来，大家要会用，爱怎样用啊，所以命中若有，自然有命中若无，莫强求。要大富与大贵，唯从积善以重德，这是必然的一个条件，所以才有我求，自己求，这是要修，修道，学易经，好啦，你就可以减少失败了啦。在这三宝同修，你们可以写放在桌子上，哎，您一定好个人，您哪贪掉，减掉去贪掉嘞。啊，我若要欠钱，恁了去遐咧，啊，输去遐咧，拿一小小部分咧，来到火旗，共同来建设易经大学。啊，这样的话，就是命由我修，命由我主，啊，寿由我修。才有我求，自己来求，自己大家学易经，做人处处可安心，大家学易经，公司客户无欺心，大家学易经，家庭圆满一条心啊，祝福各位。本段。